原来人世间最好的相遇不是在路上，而是在心上。最好的感情不是朝夕相处，而是默默相伴。最好的陪伴是你在，我在，一直在。阿姨了，六六。才发现原来花开都有声，只要你在我生命途径，再不怕时光匆匆如旅，在回忆里问着把你抱进身体里面，好肥呀！阿肯，我呀，我饱了。金箍戴上之后，你再也不是凡人。人世间的情欲不能再沾染。苦海悲哀恨，他不再和谁谈论相逢的孤岛，因为心底早已荒无人烟。我看见爱的浮现，你奶奶我一会儿你就来了。一个人孤寂，昨日今朝一转，何必今生一晚，昨日人世人凉，好天不断，要自在漂浮在美丽。我终于相信分手的理由有时候很笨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跟大家打个招呼。Show
我总是不会哭泣，想着那什么关系，但愿我想到爱情结局是我怎么熟悉，时光匆匆间没有一丝过去。时光的哀伤原来了又走，离开时你不用说我都懂，感谢你曾让我在你哎呀我的天哪，还不懂哥死世上有来处，却只是归途。我曾逼真去从容，人生得意须尽欢，一首情歌两难。彼此交欢喜，爱的甜蜜。我希望五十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，和你坐在摇椅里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。哎，你在干嘛？啊？现在在干嘛？在休息。休息啊？给你。然后看见我们就比较那个，我就看见你就笑了。嗯，好吃。要哭了。不累了。对视。哎，不要，他眼睛睁起来了，不让你弄，你不要给他看，不要给他对视。是吗？原来喝一口。好喝，哎。不要了，爸，你要不来一口？要不就这一口吧，好吧，我闻一下。不能喝，来喝一口。是啊，这个东西喝了会变胖的。来，就一口，就一口。不要啦，我就喝傲娇了。